美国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下，就对亲伊斯兰革命卫队的武装进行了报复性的打击。那么，伊朗也毫不客气地动用了导弹和无人机，轰炸了美军在叙利亚的另外2个军事基地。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齐军观察。近日，美国在叙利亚的3个军事基地被炸了。在第一次被炸时，美国还不服气，说谁炸我，我就炸谁。五角大楼将矛头对准了伊朗，声称炸毁美军基地的无人机是伊朗生产的。美军当天就空袭了叙利亚境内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有关的组织，进行了报复。美国总统拜登还说，美国将采取强有力的行动保护美方人员。结果第2天，伊朗毫不客气地打了美国总统的脸，发射了8枚导弹和20多架无人机，对叙利亚境内2个美军基地展开了轰炸，把美国的一架黑鹰直升机炸成了火球，美军损失惨重。但是呢，他们再也没有提报复的事情，反倒是夹着尾巴逃跑了。但是事情还没有完，昨天在伊拉克的美军又挨打了。原来在中东不可一世的美国，现在怎么是处处被动，甚至是处处挨炸呢？有人说，这与中国在中东战略上走的一步妙棋是密切相关的。真是如此吗？今天呢，我们来简要的进行分析。必须要说的是，美军在中东处处被动，这与中东国家之间的和解是有着密切的关系的。在中国的协调下，促成了伊朗和沙特在北京和解，而在此之后形成了中东国家和解的风潮，像叙利亚与沙特、叙利亚与阿联酋、土耳其和埃及之间也都实现了和解。中东的这些国家实现和解之后，美国原来的老对手像伊朗啊、叙利亚呀，来自邻国的战略压力就大大减轻了。这些被美国制裁打压的国家，现在对美国的霸道行径不再容忍，而是以牙还牙，以眼还眼。美国在叙利亚的非法驻军基地遭到轰炸以后，美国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下，就对亲伊斯兰革命卫队的武装进行了报复性的打击。那么，伊朗也毫不客气地动用了导弹和无人机，轰炸了美军在叙利亚的另外2个军事基地。拜登称，美国不寻求与伊朗发生冲突，但是将在对叙利亚和其他地方的美国人进行强有力的保护。在外界看来，美国并不愿意和准备从叙利亚境内撤军。除了美国在中东的对手对美国的态度变得越来越强硬之外，美国原来的盟友国家也希望尽量降低美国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比如说，美国的传统盟友沙特，以前沙特是石油美元的基础，美国为沙特提供安全保障。而现在呢，美沙之间的关系远不如以前那么牢固了。以前美国是沙特石油的最大客户，但是现在情况变了。美国页岩油技术革命之后，不再依赖沙特的石油，反而和沙特变成了竞争对手关系。与此同时，美国为了应对中国挑战，战略重心开始东移，在中东的影响力开始变得虚弱。阿富汗撤军以后，中东地区看到了美国人抛弃盟友的嘴脸。更何况，拜登上台以后，对沙特百般看不顺眼，一会儿说让沙特王室成为贱民，一上台就揪着卡舒吉案不放，说小萨勒曼应该为这件事负责。美沙之间早已经变得是貌合神离了。加上沙特与伊朗和解了，与叙利亚和解了，沙特还寻求与中国、俄罗斯进行更加深入的合作，要寻求战略自主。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沙特要尽量的摆脱美国对它的影响，那么就需要将美国的力量从中东地区赶出去。虽然说他现在不会和美国翻脸，但是美国力量被迫撤出中东地区也是符合沙特的利益的。所以从这一点上，我们可以看出，中东国家之间的和解真的如美国保卫民主基金会首席执行官杜博维茨所说的那样，这是美国利益的损失。美国从心底里是不希望看到中东国家和解的，也不希望看到世界各地的和平。不得不说，中国促成沙伊和解，并带动中东其他国家和解之后，确实影响到了美国在中东地区的霸权。但是沙伊和解、中东国家和解是中东国家的期盼，世界的期盼，受到了普遍的称赞和欢迎。只有美国认为
这是中国在国际政治舞台上厚积薄发的一次收割，是对美国霸权的一次收割。事实上，我们也看到，美军在中东的军事基地遭到袭击之后，美军也只能无奈地撤走。美国国防部还表态说，保持对话，不寻求与伊朗开战。美国总统拜登甚至出人意料地宣布将取消对伊朗的经济制裁，并且开始重启伊核协议的谈判。可以说，这是华盛顿在伊朗问题上近年来最为重大的变化。现在中东国家的和解已经让美国霸权在这个地区陷入了尴尬的境地。如果俄乌之间能够实现和解，日本、韩国、菲律宾等这些美国的盟友国家不再受美国的挑拨，不寻求与中国对抗的话，而是用对话合作取而代之的话，那么美国的霸权将遭受更大的失败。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喜欢的朋友请点赞、留言并转发，下期节目更精彩，我们再会。